失去了我们第一个孩子。姐，你真不是这意思。怎么这么讨厌啊？你现在跟我在一块儿，其实就是齐天大脸盘。看不出你是这么一小小人。看你。讨厌！我打死你！Every night in my dreams, I see you, I feel you. That's how I know you. Go on. 下个星期我带你去见我爸我妈吧。我王大力对天发誓，我生是霍小燕的人，死是霍小燕的死人，爱霍小燕，生生世世永远永远永远也不分离，永不分离，永不分离。等我成了大官人，直到结婚之前，我和小燕都没有吵过架，却也从未做过爱。放狗快点的，你在干什么？哎，别催呀、啊，还不行啊？为什么不行？就放屁股就行了。身份证拿来，坐好，坐好，把电视关了，坐好，坐下，郭大爷，身份证，我死定了。